哟，你还在叫谁啊？怎么不去做早餐嘞？孩子都还没起来，现在才7点半。我买一点肉，你去做吧。江西人的早餐呐、从一碗粉开始啊。有句老话说，一天不嗦粉，脚都站不稳。今天咱们做一碗粉，走，开干。锅中水开，我们下入米粉。这个米粉的话，我们不需要去提前浸泡，想吃的时候直接就是水开下锅去煮。煮的时候啊，我们用筷子给它边搅动一下，防止粘底啊。这个米汤啊，它会变得浓稠，我们慢慢的边煮边往里面加一点点冷水啊，因为这个是大米做的，它煮出来的话很多米浆啊。我们煮个5分钟后哈，然后我们再把火关掉，扣上盖子啊，再焖10分钟。今天咱们做的是一个3鲜米粉，有猪肝、瘦肉、小肠啊。趁着这个时间段，我们来切一下。另外搭配了一根丝瓜，切好的肉，我们放点盐，再来一点酱油，再来一勺红薯粉，给它抓拌均匀。锅烧热，我们下入一点猪油，下入咱们的肉，给它煸炒熟，然后再放入姜蒜、小米椒，一起给它炒出辣香味。这个时候我们倒入开水，调味咱们来点生抽、盐、味精，再来点胡椒粉。有条件的咱们搭配一点猪血，再放入咱们切好的丝瓜。你看一下这个汤是不是特别的完美啊？最后来上一把葱花，点缀一下啊。这个时候我们这个米粉也刚刚合适了哈。你们在家的话，这个米粉如果你炒粉的话，你焖5分钟就行了啊。我们汤粉的话，你焖10分钟，这样子吃起来呀会没那么硬啊。你看一下这个米粉，米粉的话，我经常性啊吃的是这个我们江西米粉哈。你看一下配料表啊，都是特别的干净。我们在家吃炒粉、拌粉啊、汤粉都是非常的合适。你们在家做个早餐、吃个夜宵都是非常的完美。喜欢的话，我把链接就放在左下角了，你们也去拍上一单啊。盛出做汤粉，我们就不需要清洗了哈。1斤的干米粉大概可以煮到一个5碗的样子，然后我们把做好的汤浇在上面就可以了哈。一碗完美的早餐就是从一碗粉开始。喜欢你也去做起来吧。